看这边，李老师要出题目了哦。郭台铭的克星。郭台铭的克星是什么？大家猜。人物猜圣经的。旧约还是新约？旧约。郭台铭的克星。郭台铭的克星，有没有人知道答案？非常有名。对对不行啊，有些人知道不多啊。很有名的圣经，大家都听过了，而且有快充电。这一桌比较有可能答对，因为虔诚的基督徒比较多。这一桌全力答对了。啊！立跟大家讲答案是什么？摩西啊？那边没听到。因为摩西一生战，红海就分开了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听到答案？有没有听到答案？有没有听到答案？你们在座有没有听到答案？来来来，来跟丽仪跟大家说一次。摩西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是摩西？他只知道他得到巧克力。啊啊！丽仪答对，颁奖，颁奖。哇，砍手都让。